距离，感受你温柔呼吸，记忆都不留痕迹，却会变得小心翼翼。我们之间有种无言默契，可情绪却一层一层包裹我的心。黑夜它离开了，阳光洒进来了，我的爱是否过度饱和？有没有惊心动魄的曲折的深刻？好像好了。慢慢的习惯身边有你的温暖，慢慢的喜欢简简单单的慢，那些心跳回忆，共同被时间里慢慢拉近距离。怎么样啊？有用吗？好了。看来你做工作还挺有用的。那你把脑袋放地下再待会儿。只想抛开本能拥抱你。远距离，思念躲进了回忆，超越地心里，环游的心偏离轨迹。黑夜它离开了，阳光洒进来了，我的爱是否过度饱和？有没有惊心动魄的曲折？你在笑什么啊？我没笑啊，我就照照镜子。跟我下来翻垃圾。好。都分好了吗？我可不想再被阿姨骂了。蟹壳是干垃圾，碎骨头是湿垃圾，豆包用的膨胀土猫砂是干垃圾，还有这些塑料瓶子都是可回收垃圾，现在都分好了，去吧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垃圾？我们是垃圾制造器吗？只有你是垃圾制造器。可这么多垃圾，我一次也扔不完啊。那就分2次倒。倒垃圾当然是一次搞定最好啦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哎，那我也去。不用，倒垃圾2个人就够了，你留着看家。对，我们2个去就够了。走。这么着急干嘛？时间还早着呢。